有请医疗救护队雷雷紧急处理一下。我们看到裁判员已经终止了比赛，但田野表示我还要继续的战斗下去啊，这是不允许的，这超出比赛范畴之外。我操！我们看到田野依然有求战的欲望，来，我们看一看最终裁判组如何裁定。现场的朋友们，我相信这场比赛依然会有很多的话题，依然会有很多的纷争，但比赛总要按照我们既定的规程走下去。本场田雷大战第一回合1分10秒TKO 红方雷雷获胜。观众朋友，现在举行本场比赛的颁奖仪式，掌声有请聊城市搏击运动协会名誉主席、深陷日升置业有限公司董事长严凤朝，聊城市搏击运动协会名誉主席刘景学为场上选手颁奖。那个金哎雷雷，那个天野，天野，那个还有那个。还有那个我们的裁判长，那个刚才应梅总然后的允许给你报仇的机会，但是
在今天的擂台上你输了，明白了吗？今天的擂台规则你输了，但是给你复仇的机会，给你二番战挑战雷雷的机会，好吧？在擂台上要愿赌服输，输了就输了，但是下次可以卷土重来，好吧？我们期待田野得二番战能够有更精彩的表现。我相信一场赛前硝烟弥漫的比赛